欢迎收看旺维读报，我是亚楠。台湾立法院12月12日三读通过了公民投票法部分条文修正，大幅下修公投门槛。李秀莲14日在台大校友会举行记者会宣布，将提出和平中立公投案，并说目前已有2万多份联署已超过第一阶段提案门槛，等公投法细则公布后随时提案，希望和明年11月县市长选举一起合并投票。台湾和平中立大同盟14日主办鸟笼公投法修正展望和平中立公投记者会，包括常年推动联署台湾和平中立公投提案的吕秀莲、国家展望文教基金会董事长施正峰、台前外事部门政务次长高英茂、南投县前县长彭白显、台湾北社社长李川信、艺术家蔡峰明等与会。吕秀莲在记者会上表示，她明年三月将举办台湾和平论坛，邀请超过10个国家、30位以上国际人士与会，讨论东南亚地区的安定与和平发展。如果台湾变成中立国家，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呢？如果中国大陆有理性客观的学者，也不排除邀请参加。吕秀莲说，在不可能当中创造可能是我的信念，台湾最适合走的是中立，台湾要成为和平中立国，应先经由公投凝聚绝大多数人希望台湾和平中立的意志，只要公投通过并积极推动国际宣传，必能逐渐赢得国际的尊重和支持。吕秀莲说，相关公投联署现在已有2万多份，只要公民投票法实施细则通过，法制完备，准备随时提案。第二阶段6个月内要达28万票，也会继续努力，希望和明年11月县市长选举一起举办合并投票。吕秀莲还说，马英九说要不统不独不武，合起来就是4个字：和平中立。马英九应该第一个来响应。12月即将召开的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引发诸多关注，重在落实19大以及12月8日中央政治局议会2018年经济领域的要求，即更加重视经济增长质量而非速度，做好防范化解重大风险、精准脱贫、污染防治的正攻战，加快推动房地产长效机制、财税改革等供给侧改革。在此背景下，预计明年增长目标或下调，货币政策也将继续收紧，让位一定增长，为扶贫和环保腾挪空间。第一，未来政策重点强调由高速增长转向高质量发展，与此同时，防范化解重大风险、精准脱贫、污染防治三大攻坚战。展望明年中国经济，预计增长将延续今年四季度以来的减速趋势，特别是在传统领域，投资增长速度将进一步放缓，主要体现在一是房地产投资方面，预计明年房地产投资将面临更大的下行压力；二是基建投资方面，在影子银行不断收紧、地方财政约束增强以及整体发债利率高企的环境下，融资难度加大、融企成本提高，或将导致明年基建增速显著放缓。三是制造业投资方面，预计高科技制造业仍将保持强劲增长，但重工业和传统工业受到更加严格的防污染举措控制，增速或继续放缓。第二，收紧货币政策。由于19大以后，一系列强监管措施绝密集出台，中国国务院金融稳定发展委员会成立并布置工作，到资产管理业务新规定推出，暂停批设网络小额贷款公司，再到对方地产资金管控从严等，充分证明决策层继续去杠杆的坚定决心。事实上，与此前市场普遍预期的在明年两会前后重要岗位人事交接完成之后，金融去杠杆才将正式拉开帷幕有所不同，金融强监管风暴已经在19大之后提前到来。第三，在货币紧缩边紧的情况下，预计财政政策将表态为积极，
根据十九大要求，明年财政支出的主要方向将聚集在环保、民生、一带一路、京津冀一体化以及先进制造业等方面。但值得注意的是，在货币政策收紧的背景下，财政政策的实施空间其实受到了限制。例如，在地方债型发利率的整体上行、影子银行清理以及加强地方政府债务负担的背景下，积极财政可能在落实过程中受到一定牵制。第四，人民币币值基本趋于稳定。明年全球经济与政治不确定性仍然较大，全球汇率走势或将取决于以上几个方面力量的对比。在此背景下，预计明年全球主要货币或处于一个震荡波动的区间，很难找到一个绝对强势的货币，而这对于人民币是个利好。预计明年人民币将呈现双向波动态势，中间值在 6.5 左右。第五，金融和房地产等领域将有重大改革。12月8日的中央政治局会议强调，将加快住房制度改革和长效机制建设，立为2018年要着力抓好的重点工作之一，并强调要力争取得明显成效。这意味着酝酿多年的长效机制有望在明年破冰。除了金融政策、住房租赁政策、土地供给方面做出部署外，与财税改革结合推动房产税落地是长效机制不可放弃或缺的重要内容。早前以特朗普访华为契机，中国政府已宣布加大金融开放，预计明年围绕金融开放还会有更多细则出台。北京时间本周四下午，习近平在人民大会堂会见了韩国总理文在寅。他警告韩国需要适当控制由美国支持的反导弹防御系统萨德，这个系统让北京感受到了战略威胁，并引发了首尔当局最近的外交危机。习近平同时表示，朝鲜半岛发生战争是绝对不可以接受的，并表示会继续支持中朝韩三方的对话。文在寅12月15日上午在北京大学发表演讲，强调中韩两国是命运共同体，指出中韩都是朝鲜的邻国，都受朝鲜核武器引发紧张局势的威胁。文在寅表示，中韩两国一直强调朝核问题最终以和平方式妥善解决，绝不允许半岛再生战乱。看来川普要对朝鲜动武难度真的很大。韩国记者14日在北京遭到中国警卫的群殴，韩国最大在野党自由党称这是韩国外交的奇耻大辱，总统文在寅应该立即回国。韩国总统府12月14日表示，采访报道文在寅总统访问中国活动的两名韩国记者遭中国保安人员殴打并受伤，韩国外交部向中国政府表示抗议，并要求弄清有关事实。韩国总统府方面的消息来源说，殴打记者的保安人员也有可能是韩国政府大韩贸易投资振兴公社雇用的。中国外交部发言人陆康在14日的例行记者会上评论道，希望这是一个小事故。在另外一方面，韩国最大的在野党自由党批评说，这是韩国屈辱外交的极致，该党要求访华的文在寅立即回国。现在有关方面在继续调查韩国记者为何在他们的文在寅总统在北京访问期间遭殴打受伤。但是正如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所言，记者在中国遭到殴打是小事故，在中国不但一般的媒体记者遭殴打是家常便饭，甚至连中国所谓的中央级媒体记者如新华社、人民日报、中国青年报记者也会因为从事新闻采访而遭到殴打。殴打者通常是所谓的身份不明的人，或当局所说的临时工。殴打记者的人几乎没有受到法律的追究。纽约亚洲协会举行专家对2018年热点问题预测，专家认为美国最终将寻求谈判解决朝鲜危机，中美关系将陷危机，亚洲地区的民族主义、民粹主义和反华情绪将会高涨。欧亚集团亚洲部主任梅德罗斯认为，由于韩国和日本都对美国单方面军事行动不感兴趣，尤其是韩国为顺利进行冬季奥运会和残奥会希望降低地区紧张，因此他认为明年美国会探索通过谈判解决朝鲜问题，
但他对谈判不表乐观。但是前澳大利亚总理陆克文认为，美国对中国解决朝鲜问题的期待总是大于中国实际能够做到的程度，因此朝鲜核武器危机明年的发展令他担忧。他认为川普政府的不确定性是亚洲地区最大的不稳定因素。与政治专家预测的不同，金融时报全球商业专栏作家弗鲁哈说，2017年朝鲜危机没有对市场造成任何影响，2018年也一样不会。他说，我也不认为朝鲜问题在2018年会对市场造成影响。在朝鲜真的用导弹攻击前，这个问题不能也不会变得那么要紧。另外，专家预测2018年美中关系将可能恶化。在白宫担任国家安全委员会亚洲事务主管达六年之久的梅德罗斯认为，川普政府将针对中国采取非常严厉的单边贸易政策，即更大程度的对等政策，也就是美国要得到跟中国进入美国市场相同的准入程度。他说，这很危险，这基本上是一场不要命的游戏，看谁在达成协议之前能忍受最大的痛苦。这将是一条非常颠簸的路，从2018年开始，每个人都要系好安全带。前澳大利亚总理陆克文说，贸易冲突、加美中对朝鲜问题的谈判，这两件事将使中美陷于危机。他说，所以我确实有一种感觉，一种很深的预感，这两件事交织在一起会使美中关系陷于危机。梅德罗斯的预测还包括2018年亚洲将出现重大贸易自由化，没有美国参加的11国跨太平洋贸易伙伴协议将最终完成，日本与欧洲的自由贸易协议将达成，柬埔寨、老挝、缅甸和越南自由贸易协议将进入最后执行阶段。2018年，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将继续严厉整肃金融服务领域，包括银行、股市、保险业等。但梅德罗斯认为，习近平使用一切列宁主义领导人善用的工具，像反腐、维稳、宣传，并没有解决中国经济核心部分的癌症，那就是不断的错误配置资产。因此，没人知道这要持续多久，中国债务要大到什么程度。不过，他仍然认为，习近平认真对待中国银行业、证券市场、保险业有所运转不灵这一事实，绝对是抱有希望的理由。梅德罗斯还预测2018年将掀起宗教民族主义、宗教民粹主义以及反华浪潮高潮。在印尼和马来西亚，是穆斯林民粹主义和伊斯兰教文化的政治。在缅甸，佛教民族主义的兴起已经造成罗兴亚人权灾难。他说，反华情绪已经在澳大利亚出现，并将在美国看到更多这一情绪。人们已经在谈论不知不觉中的中国影响力。他认为，反华情绪在历史上并不新鲜，但是一种令人忧虑的倾向，它会腐蚀政治信心，而政治信心是政局稳定、经济表现和稳定地缘经济所必要的条件。美国肯塔基州共和党众议员约翰逊日前遭指控在性骚扰一名17岁少女，13日在肯塔基州华盛顿一座桥上开枪结束了自己的生命。57岁约翰逊去年当选肯塔基州众议员。肯塔基调查报告中心11日发表报道，有一名女子指控约翰逊2013年在自家住所地下室对她有过性侵。报道一出，便有声浪出现要求约翰逊下台。约翰逊在2012年跨年夜晚照顾友人17岁女儿，他承认2013年1月曾经在用脸书私讯该名女子，但他不记得当晚发生何事，可能是在当地酒吧遭人下药。然而，约翰逊随后又声称自己记得当天晚上发生的事情，但没有走进该女子房间过。约翰逊否认指控，并称爆料者有政治动机。路易威尔警方调查过后，并未对约翰逊起诉。约翰逊12日向记者表示，性骚扰指控完全错误。他也在遭指控当天发文，创伤后压力症候群可能夺走我的生命，我无法再忍受下去了，并在最后写道，天堂才是我的归属。日本警方12月14日早晨搜查了驻日使馆、朝鲜人总联合会下属的商务协会，以及一间位于东京都港区的公司，逮捕两名日本人和一名韩国人。
他们被指控船只非法向朝鲜走私食品。日本因朝鲜开发核武导弹和绑架日本公民而对朝鲜实施制裁，禁止对朝鲜的任何贸易。据法新社发自东京的报道指出，日本警方怀疑两名日本商人和一名受运输公司雇佣的韩国人在2014年从横滨出港，经新加坡向朝鲜运送了价值53,600欧元的1530箱食品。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万维读报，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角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